来了来了，简单了简单了。这里没有，这里边有2个鸭蛋，这边俩，这里1个，这窝是5个。耶，5个蛋，这里边仨，这窝2个，这里边没有蛋，它盖什么玩意儿？还给盖上了。地上这儿有1个，这家伙还挺大呢，这蛋，那是大鸭蛋。这儿还有1个，那里没有，这边这也都没有蛋。这才几个？不到20个吧。这里今天还有个蛋呢，这是假的。这里边3个，有个鹅。哎呀妈呀，就俩蛋呢。今天这蛋可是有点少啊。这嘎这窝续的还挺好的，6元，2鹅蛋。这里边2个鹅蛋，这有点小。2个，这里1个，这个头还行。这边今天才5个。哎呀，出来，看看这窝这小崽出壳了。哎呀，不错啊！妈，这里怎么还有鸡蛋呢？这鸡蛋搂几天了也不知道啊，这段时间我也没看它呀。哎呀，这只是白色的，这现在是黄毛，长大就白色的。哎，刮上了，看看还有几个，这都是蛋壳子了。这个它活着吗？还活着呢，这也要出来了。这帮他一下子吧，他应该也到时候了，那些都出来那么长时间了。再不出来就容易憋着了。这个帮帮他，加油，出来吧。哎呀，出来了，这也是憋够呛啊，这也是憋够呛啊，憋坏了。这里这2个鸡蛋，这鸡蛋也不知道搂几天了，先搁里搁着吧。你看这小玩意儿，这几个还都出来了呢。这个看，这是一只非洲雁在外面爬窝，然后那个母非洲雁应该让野猫捞走了，后来我就把这蛋拿回来给这母鸡搂着了，它还就挺争气，都给孵出来了。然后还有一个这是一个白色的长大的小非洲雁。哎，又刮手了。接着捡蛋啊，你这有没有蛋？它是一个假的。你这有没有？你怎么照这么样？你那嘴怎么那么埋汰呀？没有，这个也没有。这边这鸡白天都赶出去，不让它在这棚子里，要不然它抢那个鹅崽子那个苞米吃，鹅崽子就吃不着了。这里也没有，这里边有1个，这是个非洲雁蛋，1个，这里也没有。今天这鹅蛋就5个呀，看看这里有没有，有1个，这里边是6个，
3个绿壳的。呀，秃噜手了。这里边4个鸡蛋。这桶里边呀有蛋，我的妈呀，2个！你是真伸着张着嘴叨我呀？这里边俩鸡蛋，这里边也有。这是2个鸡蛋，1个非洲雁蛋，一共3个。这还有2个蛋，这非洲雁真是哪都能下呀！这来起来福也没看着，看着就基本上就是让他俩给吃了。这里边今天是9个鸡蛋，这5个，9个，这里边6个，今天这蛋还挺干净的，是不是？这里8个，这窝是6个，哦，这里没有引蛋，这是8个鸡蛋。这里边5个，这里这又有蛋碎了，这就埋汰。这地上一个非洲雁蛋，这里边6个鸡蛋，这窝是5个。这里边7个，今天这鸡蛋整体来说还是干净的，这里7个，这里刚才有个小耗崽子，这是4个鸡蛋，这里边7个，这里边4个，哎，这大双黄蛋，一共4个蛋。这窝3个，这里是7个，这窝5个，7个，
哎，直着腰。这窝是8个，这里边也有鸡蛋碎了。4个，8个。哎，这里也是5个。这窝4个。把这窝给忘了，这里5个鸡蛋。哎呀，有一个绿壳的漏了，这个可憋憋了，这也憋憋了，这个，啊，这个没事儿，这个也没事儿。这里一个绿壳鸡蛋，这里也是一个绿壳的。你看绿壳这色还不一样，这里2个，1个，这里俩，这窝还1个，哎，一共6个。这里边这又憋憋一个，一共8个。你还跑这儿爬下来，这里不少。哎呀，好，这边捡完了，这里边也有蛋碎了，你看粘的了，这样式的就粘上那蛋液了，它就埋汰。5个，9个，12个，这里是6个。后边这几窝怎么就没有前面干净了？你看先前那边呢，那多干净啊！到这边的埋汰的多。这下了一个什么玩意儿？这俩，这里4个。这窝5个，这里边1个，这下边也有蛋呢，这是几个？搁这看一下，4个鸡蛋，哎。4个，完事。哎呀，捡完了。这晴天的蛋就是比下雨天的干净，出来的时候窝里有鸡蛋碎了粘上这种情况。完事了，捡完了啊，咱就收工了，拜拜。